台风进逼，这个风势雨势也越来越明显了。其中呢，在兰屿的开元旧港这边呢，可以看到这一片已经是雾茫茫了，而且呢，这电杆电线都被在强风吹得摇晃。根据了解呢，在这个兰屿包含绿岛这边，平均风速有12级以上，阵风也有14级以上，甚至出现15级的强风哦。另外呢，在这个兰屿这边，因为开元港有分新旧港区，在旧港区这边呢，会有一些船只因为有这个潮差的关系，会停靠在这个开元旧港这边来防台。目前呢，因为这个强风豪雨过境，在这个兰屿的东清部落已经造成有258户停电了。不过由于呢风雨出现了，在台电人员抢修需要等待风雨较小的时候呢，才能前往进行抢修。暴风圈是已经碰触到花东地区了，而现在风势、雨势都越来越强劲。可以看到呢，在我旁边，因为风的关系，整个强风把整个树木都吹到弯腰，甚至呢，整个还有倾倒，甚至断裂在路面上。而在我后方的位置呢，其实就是在花75线上的这个玉长大桥。那么玉长大桥呢，其实之前就有因为地震的关系而成为一个瞩目的焦点。它在之前呢，因为地震的关系，其实是有毁损的，后来还在不断的抢修，但是呢，没有想到呢，都还没有修缮完毕，现在台风又要来了。那平常遇到台风的时候呢，他们其实也会预警性的封路，所以呢，其实这个地方车子是没有办法进来的。大家可以看到旁边呢，其实种满了这个稻田，也就是说呢，其实我这边有非常多的农作物。虽然说呢，这个那个稻田呢，它并不一定是很怕雨水，但是如果水淹得非常的高，或是淹得非常久的话呢，其实也会对农作物造成影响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在花莲地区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越来越大的雨势都已经慢慢的靠近，而且它们风势也是越来越强。那根据了解呢，在这个地方风势的强到什么程度呢？我们刚刚得知说，其实呢，在这边有可能在花莲地区阵风呢会达到7级以上，而且平均风也会有9级以上。所以呢，今天花莲这个地方呢是停班停课的，也呼吁观众朋友在风长雨大的时间，最好是躲在家里，或者是乡公所有协助避难的地方，不要在外面游荡。好，台风要来了。昨天南投山区已经开始下雨了，仁爱5界林道这里的溪水暴涨，有登山客受困，远警赶往救援。可以看到溪水暴涨，水流非常的湍急，远警立在水中央当柱子，串起了两端的支撑点，登山客拉着绳索渡溪。其中一名女生有渡溪的时候特别的危险。踩稳，脚踩稳，脚注意，脚注意，踩一下。女山友因为体力不支，加上水流非常的湍急，双脚被水冲到悬空，还好她拉着绳子，旁边的人员赶紧把她拉了起来，非常惊险的把她接到岸边来。这是昨天下午4点多，远警接获民众受困，因为溪水暴涨过不来，5界派出所的副所长还有远警赶紧到现场救援。他们先涉水到对岸拉起了绳索，再把6名登山客接过来。水流非常的湍急，还好有惊无险，大家都平安。好的，记者目前在垦丁大街上，其实可以看到街上空无一人。不过，其实一早呢，就有游客呢是来准备等公车来回去哦。因为其实受到台风的影响，他们的行程呢都已经被迫更改了。所以我们也实际问到了这名游客。不好意思，爸爸想请问你们是原本是要来玩几天，什么时候来的？昨天来，然后今天下午要回去的。他怎么现在决定现在早上就要下？因为台风的影响。所以你的行程都有受影响吗？对，有。怎么说？本来今天要去海参馆的，然后只好提前昨天去了。那个饭店已经订了，没有办法退。所以本来是想要直接取消，但是没有办法退了，因为他那个要宣布停班立刻才能退。那昨天晚上有担心回不了家吗？有一点。他整个行程受影响，你的心情有跟着受影响？有啊。怎么说？心情怎么样？当然很不好啊，因为要来海边玩的。好，那其实可以听到呢，其实他们一家4口啊是准备来垦丁来看海边游玩的。不过昨天呢，因为有海上警报的关系，其实沙滩都是封闭的，所以他们其实没有在沙滩来进行游玩的。就连呢想要去一些海参馆啊，也是没有办法去。就连今天本来晚上才要回家，结果被迫呢早上现在就要搭公车，准备来回到高雄了，因为他们是从高雄来到垦丁游玩的。其实呢，也有外
外籍游客呢，也是今天呢紧急要来返程了，因为就怕呢这个台风一登陆呢，整个不止不能出去玩，还整个受困在饭店，就怕今天也没办法回家，所以先提早来返程。以上是现场情况。目前我们知道呢，中台洋柳有可能在中午之前就即将登陆，那么登陆点可能是在台东这个区域，所以当然呢，现在看来花东的风雨感受是最为明显的。其他最新状况，我们要连线气象主播宜伦详细说明。观众朋友午安，跟着我们继续来关心这杨柳台风的最新动态了。透过这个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到，其实杨柳台风它整个结构是蛮扎实的，而且台风中心非常的清晰可见。重点是我们要提醒大家，其实这些红色的区块就是对流比较旺盛的，当然就会带来一些比较强劲的风势，还有雨势。来看一下目前它的最新位置，其实它的速度并没有变慢，但是因为接触到陆地之后呢，就会让它到底要从哪边登陆，它就会开始走的这个路径会有一点陡陡的。而看到的是，现在整个暴风圈都已经涵盖到了台南上空，还有高雄了，所以现在要提醒大家，东半部还有西南部这些地区，接下来风雨就会更加的明显。重点我们要提醒大家的是，可以看到它的速度是每小时是29.32公里，而且风速也来到了将近14级，而且瞬间阵风是16级。因此，在稍早的时候，就在哪个地区风最为狂呢？就是在绿岛了。可以看到，原本气象署针对这一次的风速的预测，最大的阵风可能会来到15到16级，也就是像是离岛地区还有台东的滨海这一带。但是在稍早的时候，绿岛就测到了17级的强阵风，而随着台风继续的往前进，它会贯穿我们的南台湾。接下来风会哪里会最为多、最为强劲呢？也就是在西南部地区了。所以像是在澎湖，还有在南部沿海一带，接下来都要特别注意。随着台风继续的往前进、往西移动，阵风都会出现在这些地区。而在北台湾，其实也会有来到平均阵风6级或者是8级的这个强风，所以要提醒大家，因为这是受到了地形的影响，所以预计虽然现在在北台湾没有感受到任何的风雨，甚至还看到太阳，但是随着台风下半天的时候，就会开始影响北部地区了。来看一下雨又会怎么下呢？电量降水预报可以看到，今天上半天就是针对在东半部，尤其台东还有花莲这些地区了。而随着台风中心登陆之后，接下来下半天就是西南部，尤其在南部的山区，这总雨量预估来到了600毫米，要特别留意。而台风在晚间之后就会渐渐远离台湾了，可以看到整个降雨趋势就会慢慢的缓和下来。所以今天上半天中午之前是针对台东地区，但是下半天换嘉义以南，也就是在南部地区要特别留意了，雨势会随着台风它的路径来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变动。而另外也要提醒淹水警戒区域，像是在嘉义、台南还有花东地区，都是因为现在的雨量不断的累积起来了，所以要特别注意。现在淹水警戒已经涵盖了7个县市，大家外出的时候都要特别留意了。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杨柳台风动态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